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订阅加点赞吧。视频里面的声音通常有背景音乐、音效和配音，它们让视频变得更加丰富和有趣。今天我们来看看怎么用 iMovie 来编辑音频。打开 iMovie， 选择一段视频来演示一下，可以听见这段视频在录制过程中，音频也一起录下来了。为了方便编辑或者不想有背景声音的时候，可以分离音频。右键点击视频，选择 Detach Audio， 这样这段影片的视频和音频就分离开了，可以分别操作。我们来看一看分离开来的这个音频可以有些什么操作。我们可以选择删除这段音频，只留下视频，或者是我们可以切开音频，然后拖动音频到合适的地方。把这段音频缩小、缩短一些也可以。现在我们来看看如何给这段视频加上一段配音。先插上麦克风，然后点击要配音的视频片段。现在点击麦克风这里，就进入录音准备。这里有录音设置，确定一下 Mute Project， 以免有干扰声音的出现。鼠标点击红色 button 就开始录音了。点录制的视频配音。录音结束，点击停止键，来听一下效果。点录制的视频配音。这个音频可以编辑，拖动到需要的地方。iMovie 有不少音频编辑的功能，我们来看一下基本的一些功能吧。这里是调整背景音量的，或者是背景噪音的，还有就是 Equalizer， 就是均衡度的，有不同的根据不同需要来调整。下一个是调整声音的速度，可以把刚才这一段音频变得很快或者是很慢，或者是恢复正常。下一部分是音量，可以自动设置音量，或者是手动调节。还有就是 Lower Volume of Other Clips， 这通常用在有多层配音的时候，强调其中的一层。我们来听一下效果。点录制的视频配音。点录制的视频配音。现在我们来导入一段背景音乐。在 YouTube 里面放音乐，需要确定是否有版权的问题。绝大多数歌曲都有它们的版权，不能随意放在自己的视频里面。为了不产生版权纠纷，最好使用免费的音乐。这里有几个免费的音乐网站，可以下载音乐。最简单的一个网站就是 YouTube 自带的 Music Library， 从 Google 直接搜索 YouTube Audio Library， 点击就可以进去了。播放一段试听一下。这里可以有各种sorting， 从音乐不同的形式啊 ，artist 是谁呀，然后这里是最重要的它的 license 的 information， 可以看一看有一些音乐是需要 license 的。最后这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个 library 的一个好处是它的这个 search 功能，就是查
查找功能很强大。点击这里，你可以通过各种不同的方式来查找，比如我现在找一些 country music 和 children's music 来听一下。选好后，我们可以下载这一段音乐，然后就可以将它导入到我们的 iMovie 里面去了。点击导入，点这一段音乐的名字，然后先听一下对不对。确定之后，就可以把这一段音乐拖动到你的视频下方任何一个位置。我们来听一下最后的效果吧。再增加一层配音。录制的音频可以多重叠加，给视频带来更丰富的层次。大家学会了吗？今天的小课堂就到这儿啦，喜欢的话请订阅和点赞吧。我们下次见。